霍星辰，你存那么多银子就为了买这个？哎，上次我要是把扇子，你怎么给我不给我买呢？霍星辰，啊，差侠有那么重要吗？你不懂，差侠就像我的小太阳一样，在我每一个江湖的梦里，都有他的影子。但是你现在有我了，我才是你的太阳，你可不许想他了。 你们两个不一样，你们对我的意义也不一样。差侠可是无可替代的。霍星辰，你闹够了啊！手也被你扎了，头也被你打了。我跟你说啊，馒头我可以少陪你吃一顿，但是我不能忍受你心里有个不可替代的男人。好好。 不要吃醋嘛！你要这样想，我的梦想是差侠，可是陪在我身边的却依然是你哦。哈哈。哎呦！霍星辰，梦想和现实，我全都要。幼稚。